从爱上了你，我的情绪因你而波动不已。你的一句话，我会满心欢喜；你的一句不理，我会痛哭流涕。不知不觉，我就迷失了自己。你喜怒无常，我满目忧伤。我们在爱与不爱之间彷徨。爱一个人很容易，一个眼神，一句动听的话，一个迷人的微笑就入心入肺。放弃一个人很难，一次次流泪，一次次心伤，一次次下定决心，就一次次舍不得。爱一个人不是你好就爱了，离开一个人不是因为你不好就离开了。这世界最美好的是爱情，最欣赏的也是爱情。两个人在一起再无快乐了，除了累就是冷漠，除了陌生就是厌倦，没有离开天各一方，不敢回忆，回忆越幸福越是痛苦不堪。不敢听歌，歌声越入心越是难以忘怀。不敢走我们一起走过的路，不敢吃我们一起吃过的冰淇淋，不敢看热恋的情侣，更不敢入睡，怕有你的梦来，怕曾经所有的美好稍纵即逝。如若爱请深爱，若不爱请离开。不要对我忽冷忽热，不要对我若即若离。我的心经不起冷落，我的情经不起折磨。我也会有绝望的时刻，我也会离开的决绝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